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lack X 的 AJ 赖玉哲，今天要来教你我们的主题曲裂变的副歌。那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比出一个像枪的动作，对着前面，然后呢往下往上，接下来右手摸着你的胯，左手做一个肘击，然后第4拍的时候摸你的胸口，双手举起来，双手往下转圈跳，然后往右边，左脚放后面，右边右手回身，然后做这个抓的动作。往下1、2、3，一个位置，拉，踩踩，拉，踩踩，拉，停，你的头右左右，踩3个 pose， 1、2、3，结束。10月26日，游侠会音乐节一起游起来哦！